欢迎大家来到兔狼频道，我是兔兔狼，又到了情侣挑战的系列啦。今天要来做一个我躲避已久的系列，叫做交换身份。我好开心啊！交换身份就是我终于有这么一天，可以借由拍片，然后把我平常家务的重担给放在他身上。我觉得其实这一集就是我们企划组在做企划的时候非常有针对性。他们说的交换身份其实就是针对家务事的部分哦。耶！简直不敢相信，这是非常针对我的企划。好，我现在分享一下我平常做什么家事。我平常就是折衣服，然后整理桌面，还有吸地板，还有倒除湿机的水。哈。哦，好，那我平常要做的事情就是洗衣服、晾衣服、收衣服，还有照顾猫猫狗狗，还有煮饭。听起来有没有很多啊？好，那我们就交换。既然你没有，你觉得没有很多，我就觉得很开心了。为了怕你没有办法完成任务，我给你两次 call out 的机会，慎用哦。那我给你一次就好。你不用给我啦，谢谢。啊，你不用吗？不用不用不用 call out， 不用不用不用，就两次，我给你两次机会。好吧，我们就交换，来、啊。好，挑战开始。不是。等一下，兔宝妈妈要陪你玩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刚刚有说等一下，我们要先去做其他的事情，然后等一下会有游戏时间。来，交换游戏开始了。来，你赶快帮我折衣服在这里。除了这一坨之外，还有旁边那一坨。屁啦，这个是在拍摄之前就应该要折的，是你在那边偷懒，所以我觉得不算是你要折完，我们才可以开始下一批。快点，我帮你。我要使出 call out 的技能。你很贱哎、欸！快点，我一定要抱怨一下。虽然我平常会堆积衣服，可是他也很坏，他会把他平常穿的衣服一起，就是鱼目混珠的放到这坨衣服里面来。随便你，我也要抱怨，这椅子到底给谁坐的？我从来就没有好好坐在这样椅子过。给衣服啊！我要做衣服，我就要这样把它这样搬过来。我觉得美华姐要是现在看到这一集，她一定会觉得很眼熟。我们就在今天拍摄这一集的过程中，终于有机会把这坨衣服给清理掉了，累积已久的衣服。对对对，我们现在就来折，好不好？我有时候都已经搞不清楚到哪一件是穿过，哪一件是没穿过的，我用闻的就知道了。这是没穿过的。Amazing 吗 ？Right？ 这个衣服多到我不知道怎么办，这个有没有穿过啊？这我穿过的。你竟然把你珍贵的扣号用在这里，我真的是我对这坨衣服没有办法。有人已经站在洗衣机的前方了，那现在要怎么洗？打开来，丢衣服。他呢，就是等一下把衣服放下去洗之后，就要把上面白色衣服收下来，然后等到洗衣机洗完的衣服之后，还要再把它拿起来晾。好赞哦！我喜欢，喜欢今天的企划。我以前大学的时候也会自己洗衣服、啊。好好好，那我就看你洗。来，你要跟我说这怎么用啊？来来来，这个等一下再用，你先用香香的。啊，你没开盖子。这个设计为什么要两个？两道工啊，因为你外面那个盖子是勺杯，这是美华姐教我们的手势要对，看一下，好，我看，哇，有没有？好像在煮汤哦。然后呢？好，然后你先按启动，这还不简单吗？一瓢，对对对，一瓢，然后你可以用那个水冲一冲。那我这另一只手可以洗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就洗一洗啊。洗衣机盖下来之后呢，收衣服，好多工作哦。然后我把它关在外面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那个会挡到开门的路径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只能把它关在外面，远远的看着它收衣服。哎，不是，你那个衣服要收下来，衣架要放回去。啊，我好喜欢这种动口不动手的企划哦。接下来做什么事情呢？照顾猫猫狗狗。那要先做什么？挖猫砂。好，来，请挖。但是地上好多猫砂，我要先，因为你的猫啊，在那啪啪啪啪啪的时候会把沙子给拨出来。对啊。你有拍到我的猫吗？在这里。这里有一只，这里也有一只猫，你看它那个样子。好了，恭喜你。照顾完猫之后，再来要照顾它。不是，恐龙在哪里？恐龙呢？恐龙在哪里？我感觉到这个妈妈就是故意叫她去找东西，然后她就可以站在原地了。不是，你有没有看到恐龙在椅子下？
恐龙，你们看到啊？看到了，好好好，去找兔宝妈妈，给我，给我，来，好可怕哦！那玩这个好了，来，怎么办？妈妈不会跟你玩哎，好狼狈哦。好难得可以记录这个温馨的时刻哦，是兔宝妈妈陪你玩哦，万岁！是兔宝妈妈哦。握手，帮狗狗，帮狗狗，换另一只手，帮狗狗，来。小狼，我们地板好脏哦，我们宠物太多了，乖狼，咱们应该好好来。来吸个地板，而吸地板是你的工作，因为平常是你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好的。哦，来，小狼，这就交给你了。这是我的新欢日历无线吸尘器 ，Go。这台 PVXL300JT 呢，它非常非常的轻巧。最主要原因呢，是因为如果就是吸尘器太重的话，我可能我啦，因为这个工作本来是我在做，就不会做的太确实。就会做的有一点点的随便，所以如果这个机身那么轻巧的话，我就会比较愿意好好的把这件事做完。来，小狼，你有没有觉得非常的轻呢？超级轻的，跟大家举起来。对啊，就是有时候就是要这样，不是吗？嗯哼。哦，像这种小角落用这种尖头刷才好刷，才好吸，因为如果用那种平底的刷头的话，你就会。只能吸到一个大面积，像这种细碎的小地方都吸不到。天哪，你终于要吸自己的电脑，我觉得你电脑超级脏的，有没有看到那个灰尘？那个 touch pad 那边超脏，不是我在说。他会把我电脑给丢掉。哇哦，你是做家事做上瘾吗？现在？就是假公济私啊。就既然都要工作，我就顺便吸一下了。好像很勤奋一样，不知道事实是不是如此。跟你们说，平常啊用这个二合一微尘补给毛刷，就是用来处理这种就是小小杂乱的地方，这样就不会动到我的东西，而且它同时又可以帮助清理灰尘，吸不吸很棒啊，乖乖。对啊，你看这边我已经吸干净了，我看。它就是这样，也不会把东西吸起来，但是它会吸灰尘。对，这一台呢，它还搭载球状关节设计，可以完全吸贴着这个地板，而且它有 LED 灯，所以它这个可以照亮所有暗处的灰尘，让灰尘无所遁形啊！哈哈哈哈！我超喜欢这个地毯，因为这个地毯长得超像贝贝的，你看。然后整个被臭完水给挡住了，赶快吸地板，赶快吸地毯。提起时，这个刷毛就会立刻停止运转。这台日历吸尘器有一个更好的优点是，这个东西我不需要用手，我按一个按钮就可以了哈。准备好了吗？嗯，好，紧张，好，来三二一，呜。它就会自己这样弹出，像个小飞弹一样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再强调一次，你真的要洗它，它全机可水洗、可拆卸水洗，很赞的。老婆，我好期待哦！你要给我做什么？欢迎来到兔宝的厨房，今天要为你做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料理。这个料理呢，就是吐司佐花生酱，还有四颗蛋。那我想要 What kind of eggs do you like？ 我要荷包蛋，然后。蛋黄半熟办不到，所以我今天要做的是炒蛋、炒玉米粒。首先第一步呢，我要先进行打蛋的动作。那要先找一个碗，那个碗在那里，那，我知道碗在那啊。那你走过来干嘛？我想看一下东西嘛。看什么东西？不要管我。然后打蛋嘛，就打蛋而已啊，有什么难的啊？不要看我这样，我也会打蛋，好不好？看到了没？很慌张哎。没有啊，我看我妈打蛋都这样，这样会比较好打，是不是？我看起来蛮有架势的吧？那为什么不能这样？这样旋转就好了。
欸，我问你哦，你玉米炒蛋你是先加玉米还是把玉米跟蛋放在一起啊？听不懂。好，我现在来烤我的吐司，那要怎样？欸，小火小火，锅子会坏掉。放下去，我应该放两个吗？还是放一个？偌大的锅子只有一片吐司躺在这里。我相信你这个意思就是说可以再放一个。嗯，好香哦。我很怕吐司破掉。为什么会破掉？因为你这样戳它的方式就会让它破掉。不会啊，我轻轻戳啊。好啦好啦好啦，今天是兔宝厨房，我就不干预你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也很 worry 啊。worry 什么？这个酱抹不开耶，我觉得我人生已经要崩溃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不能这样说，这样讲我很常在崩溃耶。你跟我擅长的事不一样啊。你擅长什么？我什么都不太擅长。来，快点啊啊啊啊！好了啦，喂，我不需要这样，谢谢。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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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吃的被我吃走。嗯。如果你长这样喜欢这种浪漫的话，嗯哼，要不以后我做菜，你来厨房陪我吧。嗯，可以。不是，我吃完吐司了，我现在来做第二道。好，有没有这个吐司？啊！那个是什么声音啊？欸，我其实不会炒蛋欸。这时候你可能想说，你不会炒蛋，你为什么要做？你要做炒蛋，因为我喜欢吃炒蛋啊。哦，我觉得现在这样很好欸。这个让我想到营养午餐在那边帮人家吃，但不得不说你认真的样子很可爱。他认真的时候他都没办法讲话，因为他一次只能做一件事情，他很怕蛋要掉到外面去。哇，我老婆给我炒的蛋呢，我尽量把它拍的美一点，很美啊。我要来吃我老婆煮的爱心炒蛋了。嗯，好好吃哦。但我觉得我那种很好吃哎，还不错，其实还不错，是不是？好吃，好吃。好啦，我们要结束了，怎么样？你今天心得如何？我觉得我今天过得好轻松啊。我觉得最累的大概就是只有打扫吧，不然你看哦，我折衣服除了那个被你凹那一次之外，然后我又可以不用顾猫狗，然后又有东西可以吃，那真的有劳动到的就只有打扫。那打扫其实现在也没有那么累，是因为日历无限限期其实真的很轻，就是1.1公斤而已，是是，然后所以我其实打扫起来也不算是太累，我觉得相对的蛮轻松的。然后如果就是你们也喜欢这个吸尘器的话，记得就是去询问各大通路经销商或者是官网，就是我们也只是一般的消费者。至于就是细节，产品细节的话，官网看会比较准确。那你这样会不会觉得好像我做的家事都比较简单，然后而且我还那个我又要讲谚语了，欲做什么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所以我就是效率做家事的代表啊。突然想到了，我还有那个衣服还没有晾，我还有一次 call out， 都决定用在这个晾衣服的上面。去吧小狼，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咯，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，小狼说拜拜。你要展示给大家看你平常做家事的样子吗？口号不是这样给你乱用，不是这样吗？那要怎么用？就是最好不要用。最好不要用。我想到了，宝贝儿。啥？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为了这一句，我可是特别再录一次，因为刚刚我想起来的时候没有被录到。OK。